嘿，你还在为写论文找文献烦恼吗？是不是常常觉得文献就像大海茫茫，不知道从何找起，或是好不容易找到一篇文章，读完却发现跟自己的研究没太大关系？更惨的是，最近各式各样的 AI 工具，有些号称能帮忙找文献，结果却找出一些根本不存在的幻觉文献，让你白忙一场，超崩溃。别担心，今天我要介绍一个超棒的工具，保证能成为你的文献搜寻好帮手，让你轻松写出有凭有据的文献探讨段落。它就是 Consensus。这个工具不只是一个搜寻引擎，它是一个专为研究而生的 AI 搜寻引擎。它的来源资料库是 Semantic Scholar，涵盖有医学、社会科学、自然科学等等多个领域的研究文献。它整合很多篇在这个资料库上发表的研究文献，直接帮你整理出关键的结论。你不用再害怕找到那些不存在的文献，因为 Consensus 所有的资料来源都是真实存在、经过审查的研究文献，能让你在研究这条路上更加分。这个工具就像是一个整合多方观点的桥梁。特别的是，如果你习惯阅读中文，而且希望能够以中文找到相关文献来支持你的研究问题，这个工具也同样适合你哦。你可以使用自然的语言，也就是我们平常就在说的话，输入题目，甚至不需要是一个完整的题目，输入一个问题或者是关键字就可以了。而且你用繁体中文问，它也会给你中文的结果哦。在输入问题之后，它会快速从大量的文献找出与你问题相关的摘要和结论，而且每一篇文献都会清楚标注研究方法、期刊等级和被引用次数，让你轻松评估文献的品质。主要功能分成2个部分，第一个是简短摘要，这是免费且无限次使用的功能，提供段落形式的整理，很适合用来在我们写文献探讨的时候，在特定段落里面的小问题的时候做使用。第二个是简短报告，这是 Pro 的功能，在免费版有使用次数限制，可是呢，它能够生成完整的前言、列点整理和结论。有时候啊，它还会产生非常清楚的整理表格。接着，我们来看它的实际操作画面。进到页面的时候，你会看见一个简洁的对话框界面，可以直接输入有兴趣的研究问题，不论是关键字、简单的问题，或是一个完整的题目都可以。左下角这边呢，是不同模式的选择。这个 Quick 它是免费且不限次数的模式，适合快速寻找文献的摘要。然后它还有 Pro 的模式，就是免费版1个月25次的使用上限。那 Deep 的这个功能是生成 Literature Review， 它总共分成有这3种模式。然后呢，在画面的右下角，你可以看到 Filter 的功能，这是用来筛选文献的内容。例如说，你希望设定找到的文献具备什么样的条件，像是出版年份、研究类型，甚至是期刊的等级，让你所搜寻到的文献结果可以更符合你的需求。在筛选功能里面呢，你可以设定很多种筛选条件，例如说，你在研究证据等级的地方，它将
证据分成有绿、黄、红3个区块。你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进一步来细选，是要系统性回顾 （systematic review） 或是随机对照试验 （random control trial） 这些不同的研究设计。那再来还可以再选择发表的年份。如果你想要找比较创新的议题，比如说 AI 相关的应用，就可以选择近2年发表的文献，来确保内容是比较新的。又或者，如果你的研究有要求，必须要引用的文献是在5年以内的，这里也可以直接做设定。然后还可以选择期刊等级，也就是期刊的影响力。这边的话，它要分成有绿、黄、橘、红4种颜色。Q1 这边的话是它具影响力等级比较高的意思。不过啊，在最后的搜寻结果里面啊，其实它也会帮你标注，在每一篇文献都会标示有研究设计类型、被引用次数，还有期刊的等级。你可以根据它帮你标注出来的这些内容，快速判断这一篇文章是不是符合你的需求，再决定要不要选择品质比较高、条件比较好的文献。这里要给大家一个小提醒，因为如果我们在前面一开始就把筛选条件设得太严格，可能反而会找不到适合你的文献。所以建议可以先用比较宽松的条件来做搜寻，从搜寻出来的结果慢慢的筛选，挑出你想要的，会比较有效率哦。因为我们在搜寻出来结果之后，它还可以再去设定，也就是一开始没有设定到，你后面再来设定想要筛选的条件，也都是可以的。接下来，当你看到有兴趣的文章，你可以点击研究小标 （Study Snapshot）。这个功能呢，会帮你整理出每篇文章的研究人群、样本数、结果、研究发现等等的。只要它本身这一个文章有提供的内容，它都会帮你整理出来这些小重点，让你不用读完全文就能够快速掌握文章的核心架构和重点。另外呢，如果在搜寻结果里面，它是有开放存取全文的文章，又或者你本身自己的电脑里面本机现有的 PDF 档案，你也可以上传这个 PDF 档案的文章。上传了以后，也可以使用这一个 Ask Paper 的功能。这个功能在你搜寻结果出来有开放存取全文的文章，以及你也有上传的 PDF 文章，都可以使用。这功能就像是你跟论文聊天一样，你也可以用中文问，它也会用中文回答你。举例来说，你现在看到的这一章呢，就是一个关于研究医疗资料库的病例调查。我用中文问他，你调查了哪一些项目，题目有什么？他也会用中文回答我，告诉我说他调查了有年龄、性别、初诊、2次就诊、主诉、共病等等等等这些项目。这可以帮助我们快速理解整篇的重点。那这边要特别提醒大家，刚刚前面提到的 Study Snapshot 研究小标的这个功能和 Ask Paper 这2个功能呢，都是每个月各10次的使用限制哦。所以啊，在使用的时候，记得要精挑细选，不然像我一样点得太开心，很快就把这次数就用光光了。那等一等呢，我们还会在下一个影片跟大家一起来实作看看。如果你本身手边已经有题目，那你可以用你自己的题目来实作看看。如果没有题目，你也可以参考这上面的题目等等，跟我们一起来做练习哦。那
待会请大家打开自己的网络浏览器去做搜寻，我们就可以开始做实作咯。